好，我现在说我这不是坐下来了吗？而且我们还有 Key 版 ，Key 版初登场，好吗？今天用 Key 版，我们要告诉大家什么样的新闻资讯呢？我们就要告诉大家，中俄的联合舰队哦，竟然可以说是来到美国的家门口了。而且中俄的这个巡航哦，他们是逼近了阿拉斯加，当中总共有几艘呢？其实11舰的这个数量逼近了阿拉斯加，而且包括美国是怎么回应的哦？他是马上派遣了这个4艘的海军舰，还有一个侦察机来针对这一次的事件来进行回应。当然，这个人家舰艇都开到你的家门口了，当然让整个全世界都非常关注，甚至有人说这是史上头一遭。甚至呢，像是美国智库的传统基金会的资深研究员说，这样的事情已经高度挑衅了吧？人家舰艇都已经开到接近你的家门口的地方了。然后，美国的北方司令部也说了，其实舰队是在国际的海域上是不构成任何的威胁，但是呢，其实中国大陆也对此对外说了，他这一次的巡航是不针对任何的第三方，所以你可以感觉到，其实大家对这一次的事件发言都非常的克制，但是会不会更引发国际的事件呢？其实现在大家也都非常的关注哦。那我们再来看到的是，其实美国一向哦，其实研究报告就指出，中国大陆是频频的对很多的国家出资金，出资金干嘛？当然是盖基地啊，而且像是我们之前知道一带一路等等，也都是中国出钱到很多的国家去盖基础的建设哦。表面上是援助建设啦，但里面是不是藏着一些军民所用的设施，就是军方所用的设施，都让大家觉得打了一个大大的问号，觉得非常的疑惑。而且预估呢，这是美国的一个相关的数据啊，说最快在2到5年之内，中国最有可能在8个地点建成所谓的海外的海军基地。海南舰，中共自主研发的075型2栖攻击舰的首舰，又号称攻台利器，能搭载舰载直升机、多型坦克、气垫登陆艇等，在2021年入列。要登陆兵提前10分钟啊，壮胆，特别是要保障坦装的火力能够对岸上火力点直接实施打击。中国大陆官媒大秀肌肉，企图心不止台海。美国示警，中共正向海外扩张。虽然在拉丁美洲还没有海外基地，但是利用投资盖港口建设，渗透已经开始。So take the Panama Canal. There's 5 state-owned Chinese state-owned enterprises along the Panama Canal. And so what do I worry about is being able to use it for dual use, not just civilian use, but flip it around and use it for military application. 同时，美国公布一份报告指出，中共向中低收入国提供资金近300亿美元，可能在2到5年内在8个地点，包含印度洋、太平洋跟非洲，建成海外海军基地，校正美国意味浓。飞弹、火炮齐发，澳洲国防部公布的护身军刀军演画面。美澳主导的军演从7月底到8月初，由美国首次海外海军成军，更多达13个国家参与，是历来最多。《华尔街日报》指出，这次军演透露，美国正在改变陆战思维，变成倚重临时基地，快速机动部队，使中国在冲突中丧失空中、海上优势。TVBS 新闻蔡明轩、陈玉文综合报道。好，关于中俄舰队逼近美国阿拉斯加这个问题呢，我们要来请教的是国防战略与资源研究所的所长苏子云苏所长来告诉我们。我们要先请教说，现在哦，中俄的舰队逼近了美国的阿拉斯加，可以说是来到家门口了，恫吓意味当然是非常明显。但我很好奇，就是说从军事的意义上来说，所长是怎么看？是。至于我的观察是，中俄的舰队这次逼近到阿拉斯加的这个海峡的水域，在军事上，它其实就是要展现就是中俄的舰队在必要的时候可以这个封锁阿拉斯加这个进入北极的这个航道。不过我想这个对于莫斯科跟北京来讲，可能会遭遇到一个反作用也就是反效果。第二个，在历史上其实到去年为止，就是俄国的军机也都是会陆续在定时的时候就会去阿拉斯加外海进行这个所谓的巡逻。因为阿拉斯加那边在军事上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意义，就是美国的潜舰部队都会在阿拉斯加的水域附近进行操演。
所以俄国的军机，包括我们常听说的这 TU-95 的反潜机，经常就会去那边骚扰，这是美国的潜舰部队。那美国空军也多次出动，包括 F-22 的战机去进行监控。只是这一次的状况，很可能就是像主播刚才说点破了，就是北京他刻意的跟俄国，就是启动这个联合的战备巡逻机制，那入侵到这个阿拉斯加的周边水域，尽管不是美国的领海，可是他向华盛顿方面就是校正的意味也很就明显。第三个，它其实是一种围魏救赵的概念，也就是目前在陆地上，就是俄国正在西边，就是跟乌克兰进行这个就是陆上的作战。那在东边这里的太平洋一侧，就是囿于美国跟日本还有韩国，甚至澳洲的这种多次的军演，所以俄国也就展现他所谓背靠背的这个战略伙伴关系，派遣太平洋舰队伴同就是中共的这个船舰去阿拉斯加进行示威。那教授，其实我蛮好奇的是说啦，当然我们之前讲美中关系的时候，大家都会提到的是所谓的间谍气球事件，因为当时其实也是中国大陆制的这个气球飘到了美国的领土上空，在之后呢，中美关系就进入到一个我们可以说是急冻的态势。那现在好不容易是美中的关系开始慢慢的要回温了，要复苏了，会不会因为这次的事件导致美中关系再转差？但因为我们从美国的反应来看，似乎相对来说跟上一次比起来温和蛮多的，对不对？我们可以这样讲，就是美中的关系其实已经产生结构性的转变，目前就是美国跟中国可能只维持这种商业上的对话，那军事上的对话反而是由中国的外交部的这个司长跟美国的国防部的助理部长进行对口。因为在去年2022年8月裴洛西女士访问台湾之后，中国当时宣布就暂停这个国防部等级还有作战区等级的这个军事对话，也就是中国的国防部长李尚福跟美国的国防部长目前还是没有这个正式的官方的对话。第二个，在作战区层次，也就是中国的东部战区、北部战区、南部战区，原先跟印太司令部有的这个对话也目前也还没有恢复。所以在这种背景之下，就是中国很清楚的，就是他刻意的跟俄国扩大这种军事的这种互动关系，用来就是对于美国还有西方的这个北约进行这个示威，也就是表示他们两个国家并不孤单，还是可以有一个战略团结的力量。事实上，俄国太平洋舰队最近也很忙，我们看到早前就是有俄国的军舰两艘在台湾东部外海进行这个巡逻。其实他是更早之前是前往六月初的时候前往这个印尼参加多国的海上的这个军演，那接着在回程的时候就在我们东部外海盘旋，接着再到中国的上海进行这一种所谓海军外交的访问，接着再回到这个就是俄国太平洋舰队的这个母港，那紧接着又跟中国的军舰就是在日本本岛周边进行这个巡逻。这个所谓的战备合作、战略合作，那现在就继续北上到阿拉斯加的水域，所以我想这个部分就是北京跟莫斯科方面刻意的就是要强调他们的这种战略合作，希望发挥一个所谓的杠杆的效果。可惜这种效果很可能会在一次的让美中的关系就是结构上再次向这个冰冻的方向就是去进行。我们知道，就像刚才志宇所说的，在今年初的这个气球事件，当时是由美国西北方的华盛顿州到蒙大拿州，一路向东南飘入这个南卡的时候，南卡罗来纳州，才被美军击落。那现在如果在北京跟华盛顿试图部分的修复双边关系，但是中共竟然跟美国以往最视为 最大威胁来源的俄国这样子进行战略合作，那当然会让美国国内的政治氛围再次就是加剧对中国的不信任，所以才会说他们现在的这个战略行动是得不偿失的。那其实所长我也蛮好奇说，当我们说这一次的中俄的战舰联合靠近了阿拉斯加这件事，当然展现了中俄关系可以说是兄弟关系，背靠背互挺，意味非常明显，但我也蛮好奇说，
如果在这一次的所谓的巡航事件，会不会有可能对所谓的俄乌战争，或者是说未来的台海情势，造成一定上的影响跟改变呢？我的观察是这样子。他如果说会对未来的战略，全球的战略结构造成改变，第一个要连接到气候变迁的问题，也就是北冰洋它这个涌动，就是结冰的时候的这个时期会变短，也就是它可以通航的这个期程增加。那如果说未来这个北冰洋可通航的这个日期增加的话，那么从太平洋这里出发的这个商轮，就不用走马六甲海峡，只要走对马海峡，接着到阿拉斯加海峡，再往西北进入北极，就可以到欧洲了。这样子可以节省大概9天的航程。这对商业航线来讲是很大的这个成本的节约。所以中国跟俄国他们现在在阿拉斯加的这个就是联合的战略巡逻，就有这个用意，也就抢夺未来就是北冰洋的这个制海权。那第二个，对于俄乌战争的影响，我觉得对俄国来讲反而是不利的。同样的，对于就是未来在东海、台海、南海这一个就是战略区块来讲，对北京也是不利的。原因就在于说，各方都已经在对中共跟俄国这一种就是比较威权国家进行戒备的时候，他们两个又抱团抱在一起，那等于是加剧了西方民主国家对于中共还有俄罗斯的这种担忧。所以对于未来的乌俄战争的这个战场的话，只是会促进北约更加团结的对乌克兰提供武器装备，那在台海也是，就会让北约国家也就是更加快速度就是跟日本合作，来避免台海出现这个武力改变现状的这个风险。也就是说，俄国跟中国的这一次的这个战略巡逻的这个策略，基本上只是会激化西方民主国家反制莫斯科跟北京的这种就是副作用了。2019年的时候，中国跟俄罗斯的军机就开始进行所谓的这种战备巡逻，当时也入侵了韩国独岛的上空，韩国空军甚至直接就是上去拦截，警告不听的情况，就拉开机炮进行这个实弹的驱离射击。这也导致后续韩国总统大选的变天，也就是尹锡悦政府可以当选的原因之一，就在于韩国对于中国的这个就是厌恶程度就升高了。所以这才是我们说俄国跟中共目前这种就是采取军事胁迫的做法，其实是一个反效果，对北京跟莫斯科来讲都相对是比较不利的。那所长很好奇，就您这样的说法，您认为说在中俄这种持续性的，包括在这次的事件当中，有可能会影响到未来我们说的台湾的选举吗？这个当然有可能了，因为从1996年就是台湾第一次总统大选的时候，中共采取这种军事威吓的手段，反而就是让台湾的这个就是民众更加的就是对中共产生警觉性，所以投票行为就不如中共的预期，所以这才是说民主国家会有一种自我修复的韧性，平常可能会有一些不同意见，可是当面对外来威胁的时候就会团结在一起。这个是一个所谓民主社会一个很重要的价值。我们从其他的民主国家也看到这样的趋势，包括国际间就是知名的一个民调机构皮尤研究所，它对于西方这个主要民主国家的这个民调也显示，就是对于中共抱持这个负面观感 unfavorable 的这个比率，都已经接近平均80%了。这也就是说，象征着中共跟俄罗斯他们采取这种军事的这种威吓的手段，其实往往造成那个相反的战略后坐力，是非常不智的。好，我们在今天也非常谢谢所长带给我们精辟的解析，谢谢所长跟我们连线。TVBS 新闻直播回到 YouTube 频道了，提醒您每周一到周五的晚间7点到9点，由新化主播为各位新闻化重点，记得一定要来参加直播。